调查小七和挖掘机五福在抢火把，他们俩谁也不让谁。哦，火把脱手飞出去了，这下可坏了，火把掉在了运输车的车厢上，把货物点燃了，运输车受到了惊吓，这可怎么办呀？谁来帮帮我？运输车别怕，马上有人来帮你。吊车小七过来了，小七说他有办法。准备，小七要吹气把火吹灭，可是没有用，火势并没有减弱。小七，火势太大，你吹不灭的。让挖掘机五福来想想办法，找找工具吧。哦，是一个水箱，五福准备过去接水灭火。先把水管敲开，水流出来啦！五福，快用挖斗接水。接好啦，快过去吧。五福来灭火啦，把水泼上去。一二三，可是水太少了，依旧没有作用。还能怎么做呢？五二正在睡觉，他闻到了飘过来的烟雾。哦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不二，快去看看。原来是运输车着火了，不二赶紧过去。车可以进去染色店灭火，运输车进入染色店，停好，五二来把水管接好，五福来按下喷洒开关，开始喷水啦。没有太大损坏，运输车出来吧，可以继续去送货啦。巴士来到了染色店，嘿，我要染色，帮我染个好看的颜色吧。五福要开始工作啦，按下染色按钮。哦，怎么还没有染色剂喷出来呢？准备。站台边，五福把站
接完毕。五福站上站台，再测试一下。福二来到控制台，准备再次打开开关。到达，运输车到达，吊车。
到运输车车厢上。好了，再把支架吊上来，放好，前往维修站，吊车继续工作。吊起小汽车，转个头，放到清障车上，运走吧。到达维修站，把小汽车吊起来，放到维修台上，升起维修台，准备维修。选一个车轮子，给小汽车装上。装好了，小汽车维修完成。哇哦，继续出发喽！喷洒车也来维修喽。升起维修台，首先要把喷洒车的水箱装回去，再装上右边的喷洒支架，还有左边的也装好。哦，都装好了，喷洒车维修完成，倒车。继续出发吧，喷洒车开心地行驶在路上，清障车回到车棚了，倒车，停好，清障车今天棒棒的。五福和兔兔他们要玩捉迷藏，兔兔先来抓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八是五福，你们赶紧找地方藏呀！五福来到了基地，咦，二楼，五福想藏在二楼的甲板下，小心点哦。八是，你还不快点躲起来？这里藏不住的，快换个地方。六、五、四，怎么办呀？巴士找不到地方躲藏。三、二、一，兔兔，快去找人吧。咦？是，你得找地方躲藏呀。哎，十、九、八、七，巴士要藏在哪里呢？巴士，草堆藏不住你，快出来！巴士来到了染色店，巴士被染成了黄色。
那边好像有声音，过去看看。这个好像是巴士。哈哈，找到了！看，挖掘机五福正在路上行驶，前方是个分岔路。糟糕，突突和巴士正从两边快速驶来。五福，快刹车！哦，突突撞树上了。巴士，你也快刹车！
再把破碎锤换成钻头，把石头钻碎。突突卸完石头回来了，继续装石头吧。小红小蓝搬起石头，放到车厢里。小红和小蓝抬起一箱货物，也放在树
树干旁。巴士拿起一捆钢管，可是好重啊！巴士失去了平衡，掉到了河里。五福，快去帮忙，把巴士从水里拉上来。落水的钢管也捞起来。巴士把钢管搬到树干旁，五福再来勾起一捆木板。兔兔，去装木板吧。装上木板，拉走。兔兔来到树边，卸下木板。五福开到了运输船上，继续卸货。巴士接走木箱。不，可是五福还在船上呀，离码头越来越远了。巴士连忙大声呼喊，可是运输船迷迷糊糊的听不见，这下五福该怎么办呀？兔兔赶紧想想办法，有了，机器人可以帮忙。小蓝飞到巴士前轮边，巴士用力甩飞。小蓝来到了运输船前面，运输船，货物还没卸完，五福还在你的船上。运输船赶紧拐弯回去码头。运输船回来啦，继续卸货。五福勾起木箱，巴士接住搬走，到树干旁放下。再勾起最后的货物，给机器人搬走，放好。五福可以回来码头啦。运输船卸完货了，可以走了。